他要出去玩的话，他首先要知道有没有游乐场，然后有没有卖玩具的地方。如果我们今天说我们去逛街，就是说那几层是卖玩具。所以这里面有个误会，就是很多人很喜欢 Angela 每天的打扮，因为妈妈给她穿的都很漂亮，以为她最喜欢买的是衣服，其实不是，是吗？ 特别讨厌买衣服。你不喜欢买衣服啊？我特别讨厌跟我妈妈逛街，因为呢，她总是逛街呢要逛几个小时，然后呢，我就是很烦，还要帮她提东西。提东西？提什么？提什么？提什么？提她买的衣服。提她的包。哎呀，童工！我跟你说，这是因为你爱妈妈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帮她提啊。哎呦，哦，她不爱买衣服，特别不爱，就是为了劝她买衣服。有的时候上学的那些皮鞋呀，你必须得要买的，那她就得玩具店要买了玩具以后，才到那个地方去，很不耐烦的，然后试着她的衣服。喜欢什么样的玩具？乐高。安吉，你最喜欢玩什么玩具啊？汽车。你喜欢汽车是不是啊？跟两位介绍一下，我们黄老师也是从小都是穿定制的衣服，对吧？对，是因为我姑姑呢，她是在那个北京的那个西单服装店，姑姑有机会经常能得到那些边尾料，我们就拿回来就可以做衣服。是从小就开始穿高定了，是吗？要这么说的话，我小时候也是穿高定的啊，定做的啊。我就静静地看着你走。我连运动衣都是我爸爸买那种有弹力的面料运动衣还能做的。然后我爸爸最神奇的是我的书包是我爸爸他做的那个沙发。剩了一块人造革，他给我采了一个书包。哇！然后有一次我放学回家，我把书包放在了沙发上，我就找了一天书包，因为它就隐形了。虽然那个时候是为了省钱，现在回忆起来就是最昂贵的高定，对，精工细作，手工是最难的。我们接下来要准备开冰箱了。对，首先要请呢我们沙溢和安吉去打开他们的冰箱，然后给我们用3个词来形容一下。来，去吧。走吧，安吉，咱们看看啊。哦，第一个词是什么？丰富。丰富。好，然后那我们安吉用一个词。鸡腿。鸡腿儿。对。好。第3个词呢？那个安吉，你爸想不出来了，你再想一个。还有什么词儿？你再想一个。苹果。苹果就是水果，对不对？有水果，对吗 ？OK。不，第3个词我来吧。你来吧，爸爸来吧。养生。养生。好，谢谢安吉，谢谢沙溢，谢谢。那我们俩开了好不好？拜托了，冰箱。欢迎。我们首先打开冷藏。海参。等一下，拜托冰箱家族的厨师们稍微那个冷静一下，你们从来没有见到冰箱里食材就是哇。我们来问一下，这个首先第一个印象真的就是非常丰富，而且井井有条，非常的整齐。那问一下香香，这个是你来整理，还是王导来整理？还是 Angela 来整理？还是？基本上都是我吧，然后阿姨配合我，对 ，Angela 也会帮忙，安吉拉也帮忙，也会。那这些食材的采购是谁来完成的？都是我会去买的比较多，我们爱吃的就阿姨会去超市买。普通的补货就阿姨去做了。对，重点的就会我去。哦，那这么多水果是谁去买呢？啊，司机去买。哦。对，司机，北京有个很大的菜市场，那里就有世界各地的进口的水果，都会在那里有。哦，就很多人都会去。谢霆锋他们不也到那边去买吗？我去过一次，后来我就让司机拍照。哦，就拍照以后我就画圈儿，我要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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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Angela， 你在这个冰箱负责了什么？啊？你负责的是什么？整理，对不对？我负责吃。不是，是什么？拿东西。拿东西，对，有时候会帮忙拿东西。拿出来，然后呢？吃。